2017富邦勇士世纪冠军杯5月20号在全台四区同时开打，中彰投区则分别由中州科大运动健康促进系、岭东科大资讯科技系、逢甲大学化学工程系、侨光科大行销与流通管理系晋级四强。A 组由中州科大以70-44和106-55的大比分差打败中国一及亚洲大学，率先取得四强门票。目标冠军，全国冠军。而岭东科大则靠着大量的禁区切入及良好的团队气氛，在 B 组拿下冠军。大家都是好朋友啊，所以就是没有什么压力，就是同侪之间这样。所以来比赛的时候，大家也都一条心，因为大家都是为了这个比赛努力，所以就是气氛比较好。逢甲大学除了拥有身材优势之外，更是以强势的球风称霸 C 组。我们系上有蛮多人去练过校队，对，然后我们就会，我跟平常就会把校队的一些简单的观念，然后去教系队的那些队伍。C 组侨光科大在轻取中山一后，和修平科大从比数落后近十分，持续缠斗到第四节才以55-48逆转获得胜利，晋级四强。对手主要的进攻都还是着重于外线，所以就是对外线的队人要比较积极一点，然后还有篮板球吧，因为刚开始的篮板球我们一直都是抢输他们，然后可是后面几节篮板球就是慢慢追回来。中彰投区四强赛将于5月21号继续在台湾体大进行比赛，将由冠军队伍晋级全国复赛。SSU 特派员黄韵佳台中采访报道。